我们中国，我们民族要崛起，这是多么难得的机缘啊！我们台湾同胞可以多表达意见，但是我们绝对不能走台独这个路，因为走这个路啊，是民族的罪人。走这个路啊，我们中华民族再崛起的机会可能被阻上了啊！这是念之在之，我们台湾这个民族伟大复兴，你我的前途都得到很大的保障，生命财产受到很大的保障。